感恩三十，旗鼓奔腾。三十年前，当时的证管会白培英主任委员创办这个基金会，我那个时候在学校教书，应邀呢来担任第一任的董事。当时的任务有两个，一个就是要培育人才，一个就是保障投资人。那保障投资人这个工作呢，基金会打下很好的基础，后来投保中心成立之后呢，功成身退。那培训人才这工作呢，一直都很积极的在做，对过去来讲，对于我们资本市场的这个健全发展可以说有很大的贡献。那我们也知道基金会人力物力都非常有限，要整个市场呢日新月异，需要有更多更优秀的人才加入，所以我在这个地方呢也诚恳地呼吁我们的政府重视基金会，能够给他更多的人力物力，也呼吁我们的上市上柜公司能够善用基金会这样的机制来培育人才，为我们的资本市场来开创更美好的明天。证基会三十岁了，生日快乐！我要利用今天特别的日子，谢谢证基会过去三十年来对培养人才、建立制度还有国际化合作的卓越贡献，表达肯定的意思。另外，我要祈勉证基会未来能够培养更多国际化的人才，来协助国内证券业及期货业强化亚洲的部署。再一次敬祝证基会生日快乐！推手，这是从萌芽、成长到迈向成熟的三十年。自成立以来，证基会伴随台湾证券期货市场与投资人，参与了台湾经济的发展历程，写下台湾资本市场的一页历史。本人在民国71年六月接任证券管理委员会主任委员，而当时的投资环境是很乱的，股票市场被大家形容是一个 jungle market。 那为了整顿证券市场的秩序，并且朝向国际化来推进，那除了证券管理委员会在法制面、执行面各方面来力求改进以外，也希望在民间成立一个专职的机构，负责研究市场制度，训练从业人员，会诊提供公开资讯。于是会商证券商同业，由证券商将手续费提拨一定比例金额捐助出来作为基金，就成立了证券市场发展基金会。证基会在市场专业人才培育、资格认证、政策智库以及公司治理等推动方面着力非常深，也有公信力，帮助市场发展资讯公开透明，对于投资人教育、建立投资人关系与公司健全经营有很大的注意。从配合国家经济发展政策，引导投资活动，推动证券及期货的学术与实务研究，到加强投资人服务，提供完整资讯，一路走来，证基会不但是资本市场维持稳定与开放的关键力量，也是促使企业界能成功经营的幕后推手。深耕，面对瞬息万变的国际经济情势与近年来席卷全球的几次金融海啸与景气波动，如何维持经济成长率，成为各国政府与民间的严肃课题，也更凸显出结合产官学界的沟通平台对整体资本市场发展的重要性。这项平台功能也正是证基会成立以来长期耕耘建构的专业领域。恭喜证基会30周年的成立，
在过去的30年，证基会对于台湾资本市场做了很多重要的贡献，比如说对于我们的这个市场制度的研究、市场发展的这样的一个建言，那人才的培育以及这个人才的考照的制度的建立，对证券市场的实体资讯的保留有一个很好的图书馆，那以及后来的这个资讯的电脑化，那对于投资人的服务，我想过去30年证基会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那展望未来，台湾资本市场面临区域化、国际化的竞争，那更需要有一个这样的一个证基会的积极的扮演，能够为我们证券期货业提供更好的服务以及更多优质人才的培训。祝福证基会生日快乐。30年来，证基会深耕台湾资本市场，累积了最宝贵的资产，包括专业人才、政策智慧与实务经验。证基会针对市场上的重要议题进行专案研究，召开各式座谈会，并发行《证券市场发展季刊》，已收录于 TSSCI 期刊。为提升我国上市贵公司资讯透明度及公司治理环境，建制有资讯揭露评鉴系统。为健全市场发展，提升上市贵公司的公司治理，办理公司治理评鉴，在网站设立公司治理专区与独立董事人才资料库。为了提升台湾在国际金融领域的能见度，证基会结合主管机关及业界的力量，加强与国际学术机构的双向交流。证基会的人才培训工作以有系统、分层级、与国际接轨的方式规划出各类别专业课程。除了专业进修实务课程，证基会也接受政府与企业机构委托训练专案，并发展创新产业分析课程，办理国际财经相关主题研讨会，与国际训练机构展开交流合作。我是1978年参与证券业这个行业，去筹备一家新的证券公司。但在1981年，我参加了证基会的管理及业务人才培训班，之后就开拓了我在这个行业一些专业的这个业务的领域。譬如在82年被奉派去筹备期货公司，86年又奉派调任到投信公司担任总经理。那过了几年呢，刚好一个偶然的机会，我竟然担任了这个工会的理事长。这一路走来，我想跟我81年能够参加这个专业训练班啊，一定有很大的关系。参加证基会的课程许多年，不论是课程的规划、授课的内容、讲师的安排，总是能够符合市场的趋势、实务的要求，真的让我受益良多。值此30周年庆，要代表所有上课人，谢谢证基会的安排，那么的用心，谢谢你，生日快乐。未来，证基会将积极推动金融人才跨业学习，配合国家金融发展政策，提供最新主题课程，并积极参与国际训练机构的交流活动，以及协助新兴市场国家教育训练，发展成为具有国际水准的金融专业培训机构。在测验认证方面，1988年完成证券及期货业务人员资格测验题库建制，并且全面公开，每次测验90%的试题由题库命题。88年及92年位于台北、高雄的电脑应试考场分别启用，开启了即测即评的电脑化应试新纪元。每年办理4次证券期货从业人员资格测验笔试，并深入大学院校宣导及办理到校测验，提供多元便利的应试服务。证基会也积极参与国际金融组织活动，办理国际投资分析师测验，引进香港证券及期货从业员资格考试，努力迈向具有国际水准的资格认证测验中心。
为了鼓励证券、期货、金融市场的研究风气，培育优秀专业人才，促进资本市场健全发展，证机会特别设立证券暨期货金船奖。为表彰证券期货市场的杰出人才与公司，为后进树立学习楷模，证机会设置证券暨期货金怡奖，历届获奖个人及团体均为一时之选，是我国证券期货界的最高荣誉，也是市场杰出人才的标杆。本人有幸参加贵会所举办之金怡奖选拔活动，幸获杰出企业领导人才奖，不仅加冕个人的成就，也彰显公司的荣耀，这也是吸引优秀人才进入市场之有意义的活动。在提升市场专业水平的同时，证机会也深入全国各地社区大学与大专院校，包括偏远及离岛地区，举办各项金融知识讲座，让正确的投资、理财与风险等观念更为普及。证机会持续出版证券期货专业丛书，帮助最新的专业知识与市场资讯能够快速流通，提供给社会大众与专业人士最佳的参考用书。前瞻，再创黄金十年。三十年来，证券暨期货市场发展基金会充分参与，也见证了台湾资本市场的发展与转变。从立足台湾到走向国际，从经济成长的幕后推手到发展专业人才培育、资格认证、制度研拟，进而成为产官学界的重要沟通平台，协助规划未来政策发展方向。这一路走来，证机会的服务、前瞻与创新精神始终如一。展望未来，证机会仍将一本初衷，期许为市场培育更多优秀人才，成为更专业的政策智库，协助业界拓展更多商机，一力根留台湾，并在两岸与国际上为我国资本市场规划愿景，开创新局，再创黄金十年。